哇，幺姐，今天我们放什么烟花？今天我们给大家放一组4朵金花。哇，这个可以同时放吗？可以一个一个的放，也可以一套放的。哇，4个可以同时放。我想一个一个放。那好，要不我先放这上面一个吧。这个金松变财，来开着，我要打给他看一下来。哎，哇塞，兄弟们啊，我们先放这个金松变财。哇塞！兄弟们，这款烟花非常的板正啊！如果觉得这款烟花好看的话，记得给我们点个赞。